主裁判唐顺奇吹了全场比赛开始的哨音。这里是由腾讯体育为您带来的2021赛季中超联赛的比赛转播。中超联赛第二轮的倒数第二场比赛，武汉队对上上海申花，速度非常快，有个人突破能力。埃弗拉拿球传中，落点还可以。哎，门将手了，李帅还是需要再适应一下比赛节奏啊。方浩呢，我觉得虽然年轻啊，但是第一场比赛呢，他后来的头球进了，1-0，来自姆比亚。姆比亚新赛季中超的第一场首发，这是他近两个赛季第一个中超进球。上海申花角球防守失守了，李霄鹏的经典角球战术。再来看一下，两个人帮他打掩护。其实姆比亚这名球员投球非常好，他跳得非常高。对，这个球呢，申花的中卫约尼奇被阿金挡在了身后，姆比亚高高跃起。温家宝再起球，右侧没有越位，莫里诺1-1，中路两点接应，莫里诺内切，调整一下，再来一个击射，门将从进门柱解围了出来，曹云定好球，武西再敲护顶区域，彭新烈再传反角，转移有机会，莫里诺打门，再来一球，这场比赛莫里诺第三次射门了，这场比赛申花第二个角球，你看。约尼奇给他打两开了，在挡他。其实第一场比赛莫雷诺进那个球就是通过他们的挡拆啊，就跟这个战术是一样的。对，约尼奇帮他挡。对，曹云定右脚开起来，后点门将的，这球呢进攻犯规了，在小禁区里边门将有绝对的受保护权。哎，曹云定没有解围出去，又传到后点，莫雷诺禁区里边摔倒了，传有动作，点球。比赛第31分钟，主裁判唐顺奇判罚点球，裁判说你出禁区该罚了。姆比亚的意思，你赶紧看这个视频助理裁判。确实姆比亚跳起来失去了重心啊，给对方压倒了。你这个球确实从客观角度来讲的话，在他启动的一瞬间，你是有额外的加力的，导致他摔倒。金新月看看助跑节奏并不是特别快，金新月射门打中路。还是很坚决，打在球门中路，将比分扳成1-1。这个球呢，完全骗过了门将董春雨。这样的话，金新玉收获了他本赛季第一个进球。这还和彭新丽俩人还聊呢。申花的球迷还在用手机看实时的回放，看这球怎么进的。其实武汉队不要受这个点球影响，其实他，比赛从开场到现在，其实打的还是不错的。但是这个球呢，确实有一些值得商榷的地方，至少武汉队是这么认为的。哇，我就觉得这个比赛给牌了，这应该给牌了。这个比赛已经完全失控了，几次关键球的判罚，他没有控住场，已经完全失控了。这个黄牌是就前边的这个附带关系啊，导致这张黄牌的出现。再顺到2-1，埃弗拉直接射门了，被后卫挡掉，还有机会，脚下很灵活，再切找角度打门，再来一脚，门将反应很快，再射，冯潇霆出脚更快，将球踢出了禁区。那这个半场应该时间差不多了，打了一脚长的，好的，赵明剑视野很好，莫雷诺这个机会停到禁区里边，被铲掉了，非常关键的一次防守。申花这边进攻已经推进到了对方的弧顶区域，没有人了，调整一下，左脚的射门打在中路，被门将董春雨拿到。势大力沉的世界波远射得分。再看好球里边的反击战，3-3，看黄子超能不能把球传好，黄子超在等队友给右侧，1-1的机会，踩个单车走外线再打，打门打在了边网上，方浩。好，又是左路看这个机会，曹云定个人能力。曹云定走外线后中路两点空了机会，后点调整再加炮，左脚直接射门进了，2-1，彭新丽接到无锡助攻，左脚低射远角得分，上海申花队2-1将比分反超。这还是要有边路的突破之后，这中场两个后腰前插完全无人盯防，两条边路继续保证反击的效率。看一下这个球你看后腰没有人了，对呀，一个后腰都没有。对，田一农在，叶冲收的太深了。对，叶冲秋去哪儿了？
然后另外就是廖军舰和这个蒙比亚了，一个后腰防对方的两个前插的中场，这个完全防不住的，正好是打了一个二过一的配合。彭新力左脚低射得分，原地转身给右侧，没有越位，莫雷诺再传弧顶区域远射的机会，打一脚有折射，来自彭新力的右脚射门。看看这个球传到后点，二点球控制不错，有机会，这个能射门打飞了。有进球的机会，左脚射门，刚过78分钟，3-1，巴索哥闪击战。这个球呢，后场的一次任意球，申花队快打过来，看一下，好，快发，是一个快发，没有越位，安德里安，对，非常聪明，这就是巴索哥的特点，他上来替补就是要他这一下，在领先的情况下，在对方防线大举压上的情况下，靠速度，哇，这个球啊，赵宏磊还铲到了他的脚踝上，动作也很危险。没有问题啊，至少在上半场比赛里边，他的排兵布阵，他的临场应对是不输韩国队的。这个要吃牌了，赵宏略要吃牌了，红牌，赵宏略吃到本赛季中超联赛第一张红牌。哦呦，这个没有任何问题，这个球吹的没有任何问题。赵宏略这是一个少林飞腿动作，直接踹到了巴索哥的膝盖上，这个红牌不为过的。这种球甚至都有可能要追加停赛，因为他是可以收这一脚的呀。大家都是吃这碗饭的，这个有点砸人饭碗了。但是巴苏格应该是他的身体素质非常好，希望他不要有大事吧。担架直接进场，没有接受检查，直接进场，应该这是一次相对来说比较严重的情况。金信玉第一下没传，再给，给能不能传中？于汉超再给，没有，杨旭再领，再机会。被绊了一下，主裁判唐顺奇终止了这场大战啊！最终上海申花呢是在先丢球的情况下3-1完成比分上的逆转。